先合，呼吸。开饭啦！刚刚开播，刚刚上线啊！开发了，开发了！走走走走走！开发了，开播了，开播了！这个羊也是不听话，这个羊，欢迎大家，欢迎燃烧卡路里，欢迎欢迎，欢迎大家刚开播刚刚上线哈，这里是国权有动机，国权山寨。哎呀，今天刚开播就有70多人了，给你们上2个鸡蛋吧，给你们上个福袋哈，给你们上一个福袋，大家左上角请你们吃2个鸡蛋哈。欢迎大家刚刚开播刚刚上线哈，开发了，开发了，开播了，开播了，我的小鸡。你看，主播正在撒玉米哈，撒玉米。大家喜欢主播的可以给主播关注点一点哈，每天都会在这个号上给大家现场直播咱们大山里面养鸡的一个真实日常场景哈，给大家现场直播，给鸡打造鸡窝，挖洞挖起来。你看今天天气好啊，太阳大，今天太阳好，你看这个鸡在这个阳光下多漂亮呢哈，你看，看这个金黄金黄，油光发亮的，是不是像个元宝一样哈？你看咱们家的鸡福袋是真的，福袋是钻石哈，福袋是钻石。我是说你们中福袋的话，中了福袋的话，不就是相当于请你们吃2个鸡蛋了嘛？是不是？福袋里面有钻石哈，钻石。来山寨请你们吃鸡蛋哈，你看。刚刚开播，刚刚上线，欢迎大家！这里是国权有动机，国权山寨哈，国权山寨在安徽黄山哈，安徽省黄山市休宁县。然后呢，咱们这边是在一个大山里面哈，深山里面养的这种跑山鸡，深山跑山鸡哈。然后我们也是一个全开放式的一个农场，我们这边是那个大山农场哈，欢迎大家来我们的农场里面来体验抓鸡、捡鸡蛋都可以哈，可以来农场里面来参观哈。钻石不要，钻石不要，你要吃鸡蛋呢。来山寨都有免费的鸡蛋品尝哈，来山寨都有免费的鸡子滚水哈，欢迎大家，欢迎大家哈。然后大家想喝鸡汤的，想吃鸡的也可以来哈，咱们这边餐饮这一块也有专门的阿姨去负责，你们可以来这边来吃饭都可以哈，餐饮吃饭聚餐团建啊，请客吃饭吃鸡喝鸡汤都可以哈。谢谢小包子，欢迎小包子。穿水靴，姐你有穿水靴，穿水靴是什么呀？我穿水靴啊，有穿水靴，有穿雨靴哈，我穿的雨靴，因为这里面这个鸡哈，它老是跑到我的鞋子上来踩我的脚，如果我是穿了一个普通的鞋子的话，它会把我的鞋子踩脏哈，我都是穿的雨靴。大家看一下我的，给大家看一下我的一个，给大家看一下我的一个造型，看一下我穿的雨靴。穿着雨靴，然后穿着这个围裙，都是在山里面都是这个造型哈。山里面都是这个造型。哎，这个洞是干什么用的？挖洞给鸡打造鸡窝的哈。咱们叫有动机嘛，是不是？咱们这个鸡它平时产蛋，包括它日常晚上过夜，都是在这个山洞里面去居住休息的哈。然后呢，这个我们平时呢就会给大家现场直播，给鸡打造鸡窝，然后鸡窝维修哈。你看这个洞都是作为一个给鸡下蛋的一个鸡窝哈。你穿水靴耐穿吗？耐穿。我是女生，我也是女生。我也是女生，但是我还是一个，我才是一个刚刚大学毕业的一个小女生，然后现在被我爸叫过来，跟我爸一起学养鸡了，跟着我的老爸一起创业哈。我们这个农场，我是刚刚上大学的时候，然后我爸就开始创办了这个国权有动机农场哈。到现在呢，咱们这个有动机创办已经有了一个4年的一个时间了哈。里面的一些基础设施啊，包括里面的一些面积啊，都一些基础设施都很完善了哈。包括这个场地也一步一步的逐步的扩大哈。买了很多双的滚带床。可以多试一试哈。雨
雨靴，当时我一不穿它拿来干什么？我就是它这个雨靴这个桶高一点哈，穿在里面比较耐脏一点，也好洗一点。因为这个农场里面嘛哈，这个里面鸡多，然后这个是这个鸡多哈。然后怕它把我鞋子踩脏了，我就每天穿那个雨靴，搞了一个围裙，搞得都乱七八糟的，然后就进来开播了。养鸡人嘛，养鸡人哈，满头鸡毛，一头鸡毛。欢迎大家哈！这里是国权有动机国权山寨哈，国权山寨坐标安徽黄山哈，安徽省黄山市休宁县。大家比较喜欢主播，喜欢咱们家山寨的话，都欢迎你们来到我的农场来玩哈。然后咱们这边呢，不光是一个大山农场，而且还是一个农家乐，一个农庄哈。大家有什么聚餐呢？想吃鸡呀哈，就是说餐饮这一块咱们都可以安排哈。不光有鸡，还有鸭，还有鹅，还有牛，还有羊，还有猪，还有兔子，什么都有哈。鸡鸭鹅牛羊猪，咱们农场里面养了很多这个养了很多这个养了很多这个动物哈，鸡鸭鹅牛羊猪什么都有养哈。然后咱们这个农场里面的话也很大哈。然后咱们这边是在一个山里面，别回头，开发了，不要回去。然后我们里面有1000多亩的一个面积哈，1000多亩，然后总的一个面积有1000多亩，都是可以，大家都是可以供大家进来参观游玩的哈。你们可以进来抓鸡、捡鸡蛋大赛，是不是？你看咱们这个农场里面有很多这样的一个山洞哈，很多这个山洞呢是咱们有动机的一个特色哈。咱们家的鸡它平时产蛋，包括它日常住，包括都是在外面去过夜的，是在这个山洞里面去过夜的哈。可以买一双送我吧？那你买一只鸡呗？欢迎大家哈！看一下那个洞里面，好的，给你们看一下哈，给你们看一下这个鸡窝的一个细节。咱们家的鸡呢，它平时产蛋都是在这个山洞里面的哈，所以说大家来的话就可以来体验，在这个山洞里面去体验捡鸡蛋了，是不是？你看，它慢慢挖哈。你看这个鸡，我这个洞里面我给它铺的这个垫料哈，就是这个山里面这个地上随便捡的那个一些干的一些树叶啦、稻草啦、松针啦哈，给它铺在这里面，让它去保暖哈。你看这个是铺了树叶，里面的话都是很干燥的哈。你看像我们这边。我们这边是在黄山市嘛哈，安徽这边前2天一直都是下雨哈，一直都是下雨。你别看这个，就是说这个洞里这个外层哈，外层泥土它是潮湿的，但是它里面的话都是很干燥的哈。大家有很多直播间之前也有很多粉丝朋友担心这个下雨天这个洞里面会不会进水，是不是？里面的话都很干燥的哈，都很干燥的。不潮湿，刚刚不是给你们看了吗？那个里面那个树叶都是干的，那个树叶都干的泛白的，是不是？里面都是很干燥的哈，里面很干燥的，树叶都是泛白的，那些干的一些松针啦哈。因为鸡嘛，它本身也是喜欢那种干燥的环境哈，它是一个火性的一个动物哈。多大的一个洞？洞口的话，洞口比较小哈，然后里面的话大概有一个50-60公分的一个深度哈。洞口的话呢，刚好就是一只鸡的这个大小哈，刚好是容纳一只鸡能够进去的一个大小哈。这样子的话呢，你一只鸡一个洞哈，这样子的话呢，这个鸡住在这个山洞里面呢，比较狭小哈，然后它能够提高它的一个安全感，能够保证它提高它的一个产蛋率哈，能够让这个鸡安安心心的在里面去产蛋，是不是？因为动物嘛哈，因为咱们山里面这个天敌也比较多哈，山里面有很多这个天敌野兽，比如说有什么黄鼠狼啦、老鹰啦、野猪啦、野猫啊，夏天的话还有蛇哈，有很多这样的一个野兽去偷咱们家的这个鸡哈。然后呢，这种山洞的话呢，它也能起到一个预防天敌的一个作用，洞口小哈，然后有一定的高度，然后里面很深，然后呢这样子的话呢，也能够起到预防天敌的一个作用。然后这种山洞的话呢，冬暖夏凉，是不是？里面的话刮大风下大雨，在里面的话都不受影响哈。然后这个鸡能够在里面去安安心心的一个产蛋，是不是？冬暖夏凉，预防天敌哈，还能防水，是不是？谢谢刘总的粉丝团啊，欢迎大家，欢迎大家。来，开放了，2楼的有赏。那下面那个鸡都吃饱了。咱们每天都会给大家现场直播，给鸡打造鸡窝哈，给鸡打造鸡窝。有动机是咱们山寨里面的一个特色哈。咱们农场里面咱们都是这种山哈，这个整个农场的一个环境哈，都是这种山路哈，然后都是这种泥巴，然后呢，
很多这样的一个山洞哈，大家来的话就可以来体验，来这个山洞里面去体验捡鸡蛋，是不是？包括大家想吃鸡的话，也可以提前预约，是不是？咱们可以鸡汤哈，可以喝鸡汤，是不是？餐饮这一块，大家来这边不光光能吃哈，而且还能玩，是不是？钓鱼啦、烧烤啦、野炊啦、免费的 KTV 啦、山地机车啦、抓鸡啦、捡鸡蛋啦，好，管吃管玩，吃喝玩乐一条龙，是不是？养多少只鸡？2万多只吧，哈，2万多只，这么多鸡得多少个洞？上千个打底哈，上千个打底。有的它这种山洞的话，有的洞的话，能容纳个1到2只鸡是没问题的嘛，哈。一个洞的话，住个1到2只是没问题的，是不是？你看，像这个洞哈，像这个洞的话，哎呀，这太模糊了，太亮了哈。有的洞它能容纳1到2只鸡哈，然后呢，有的鸡呢，它晚上也会在那个树上去过夜哈，它晚上也歇在那个树上，就是那个树杈上哈，都是住在户外的。都是在这个外面户外去山里面去过夜哈，这么多，谢谢勇敢的心。洞装的是鸡蛋吗？是的，是的啊。咱们挖的这个山洞都是作为一个给鸡下蛋的一个鸡窝哈，这些鸡啦，它平时产蛋啦，包括它晚上过夜，都是在这个山洞里面哈。所以说大家来的话就可以体验一下这个与众不同的一个农场嘛，是不是？山洞里面来体验捡鸡蛋，是不是？欢迎吉吉国王，谢谢吉吉国王的礼物啊。山洞里面体验捡鸡蛋，是不是？黄鼠狼给鸡拜年，有来无回。黄鼠狼给鸡拜年，我让它有来无回哈。恭喜中福袋的朋友哈，福袋给你们续上。左上角福袋请你们吃，几个鸡蛋哈，请你们吃几个土鸡蛋。有没有黄鼠狼偷鸡？你们养的是皖南黄鸡吗？是的，皖南三黄鸡哈，皖南三黄鸡。黄鼠狼，有黄鼠狼哈，不光有黄鼠狼，还有更猛的，还有野猪。啊，还有老鹰，还有夏天的话还有蛇，还有野猫哈。咱们这边的一个生态环境好，生态环境比较好哈。这边山里面这个植被好，生态环境好，有很多这个野兽来偷袭哈。然后呢，我们也专门养了一批那个土狗嘛，养了一批大型犬，大型中华田园犬哈。把它晚上的话呢，把那个狗给放到那个山里面，让它到山里面去巡逻哈。让那个狗晚上在山里面去过夜。如果什么黄鼠狼啦、老鹰啦、野猪啦、野猫啦这些东西来偷袭哈，然后这个狗呢，它就会追、会赶、会叫，去把这些天敌给赶跑了，是不是？然后我们养的也有很多大白鹅嘛。好，大白鹅的一个作用的话呢，主要是白天去驱赶老鹰哈。然后你看到这种鸡窝，这种山洞鸡窝了哈，它也能起到一个预防天敌的一个作用，是不是？洞口小，然后里面很深哈，然后这个鸡住在这里面呢，它能够保证它的一个安全感哈，能够提高它的一个安全感。然后这个住在这个洞里面呢，躲在这个洞里面也不用担心半夜被偷袭，是不是很安全？是不是？大白鹅也能吃蛇吗？大白鹅也能防蛇哈，大白鹅也能防蛇，大白鹅可以防老鹰、防黄鼠狼、防蛇哈。大白鹅，老鹰是比较怕，老鹰是很怕大白鹅的啊。咱们农场里面养的也有，养了有30-40来只吧，30-40只大白鹅哈。今天终于开太阳了哈，前2天都下雨，是不是？前2天都下雨。你看这个阳光下，这个鸡多漂亮，是不是？欢迎大家哈，这里是国权有动机，国权山寨哈。国权山寨呢，不光光是一个大山农场，而且还是一个农家乐，一个农庄哈。然后咱们这边呢，在安徽黄山的一个大山里面哈，深山老林，真正的正宗的一个深山老林散养跑山鸡哈。欢迎大家来这边来喝鸡汤，来抓鸡，来捡鸡蛋哈。然后呢，咱们这个农场呢也是对外开放的哈。咱们整个农场总的一个面积有1000多亩的一个大面积哈，每一个地方都是可以供大家进来参观游玩的哈。里面的话也搞得非常干净卫生哈，都是像这种前2天还下雨了哈，搞得还有点乱糟糟的，是不是？你如果是放几天晴的话，里面更干，里面看得更干爽更清爽哈，里面清清爽爽的，是不是？大家可以里面很干净卫生哈，里面的空气也很好哈。山里面这个通风条件好，植被多，通风条件好，里面的话空气也很好，每只鸡它的一个生活环境都是非常干净卫生的，非常清爽的哈。大家来的话，进来的话呢，可以来这边来体验捡鸡蛋、抓鸡，是不是？抓鸡比赛、捡鸡蛋大赛，是不是？咱们这个大山是不是不怕你捡不到蛋，就怕你走迷路了啊？
捡鸡蛋大赛是不是？想吃鸡的朋友呢，也可以提前预约、提前预定哈。咱们这边呢，餐饮这一块呢，也有专门的阿姨去负责哈。有山寨大厨啊，你们想吃一个正宗的一个农家土菜了，都可以来这边哈。管吃管玩是不是？可以来，来这边来吃了一个土菜啦，哈，一个柴火饭啦，哈，土鸡、土鸭、土鹅、土牛、土羊、土猪、土兔子，是不是？都是咱们养了有很多哈，养了鸡鸭鹅、牛羊猪什么都有哈。然后呢，还可以来钓鱼，喜欢钓鱼的朋友哈，咱们这边也有大鱼塘哈，有3口大鱼塘，你们可以来这个山寨门口可以来钓鱼哈。喜欢烧烤的啊，喜欢做饭的这边都可以哈。有烧烤架、烧烤围炉，还有那个柴火灶哈，你们想自己动手的也可以哈，也可以。想吃饭呢，餐饮这一块呢，也有专门的阿姨去负责给你们烧饭、给你们做菜都可以哈。餐饮你们在这边聚餐啦、请客啦都可以哈。还有免费的 KTV 哈，咱们这边的一个娱乐设施、娱乐项目非常完善，非常多哈。大家来玩是能够保证你一天玩的一天不重样，是不是？包括咱们整个农场1000多亩的一个大面积这样的一个大山哈，你光是给它逛一圈都要逛个大半天，是不是？你可以骑山地机车来那么农场里面来巡逻，来看一看咱们家的鸡它平时的一个生活环境，是不是？来看一看它平时住的是个什么地方，吃的是什么样，住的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环境哈。来捡鸡蛋、来抓鸡都可以，是不是？农场与农家乐的一个结合哈，农场与农家乐这样子的话，大家想吃鸡就很方便了嘛，是不是？你可以自己来这个山里面现抓现杀，都是可以的哈，现抓现杀。鸡蛋呢，现捡现打，是不是？还可以去小菜园里面，我们还有自己的小菜园哈，你们可以去菜园里面去打新鲜的一个土菜哈。我们菜园里面这个菜都是吃的这个鸡屎，吃的农场里面这个鸡粪便长大的，是不是？都是纯天然一个绿色小蔬菜哈。然后大家来山寨哈，还有免费的鸡子滚水哈。鸡子滚水呢也是咱们山寨的一个特色吧哈。山洞有动机这种山洞，还有一个鸡子滚水是咱们农场的2大特色，是不是？来山寨咱们都有免费的鸡子滚水哈，免费的红糖鸡子滚水，免费的鸡蛋免费品尝哈。欢迎大家哈！这里是国权有动机国权山寨哈，国权山寨呢坐标安徽省黄山市休宁县哈。大家想来的话呢，可以直接导航过来，导航搜国权有动机，导航搜索我们的抖音名字，就可以直接定位到咱们农场大门口了哈。或者是关注主播进入粉丝群里面也有地址哈，欢迎你们来我的农场来打卡哈。到时候来带你们去捡鸡蛋哈，带你们去抓鸡捡鸡蛋。里面的话，大家不用担心这个里面的这个卫生问题哈。你看里面的话，你们进来这个整个农场的这个环境的话，都是这样子哈，都是这个地面都是非常干净的哈，都是非常干净的。你们可以自己来里面去捡鸡蛋，是不是？然后呢，我们这个鸡平时都是生活放养在这样一个山里面的哈。然后山里面呢，这个场地大哈，然后每一只鸡它的一个活动范围都很广，是不是？活动空间广。每天的这个山里面呢，像这个太阳天哈，去晒晒太阳，把这个那嬉玩耍、打闹、打架，是不是？然后去刨沙坑啦，好，飞到树上去觅食啦，好，到处去觅食。每一只鸡在我们农场里面，这个鸡都是这个幸福感都很高的，是不是？每天都很自由哈。谢谢，谢谢羊的小心心啊，谢谢羊的小心心，谢谢西彤奶奶，欢迎西彤奶奶。你看，飞上飞下的，哎。欢迎大家哈！大家左上角福袋可以参与一下哈，左上角福袋可以参与一下。然后我们这个鸡呢，它平时喂的呢，它平时的一个吃食主要是一个玉米哈，平时都是喂的玉米稻谷为主，这样的一个纯天然的一个粮食，纯粮食喂养哈，纯粮食喂养。
欢迎大家，欢迎大家哈！大家如果是附近的朋友呢，有机会的话呢，都可以来农场来玩哈，来农场来玩。然后呢，咱们这边农场哈，不光是一个农场，而且还是一个农家乐，一个农庄哈，餐饮这一块是不是？那么你们可以来这边来吃饭、吃鸡都可以哈，吃鸡、捡鸡蛋、钓鱼、烧烤、野炊、KTV、山地机车啊，捡鸡蛋、抓鸡都可以哈，吃喝玩乐是不是？里面的一个游玩娱乐设施非常多哈，非常完善。然后咱们在哪里？安徽黄山哈，安徽省黄山市休宁县，你可以直接导航嘛，导航搜国权有动机哈，你们有导航上面有自己家的一个地址的，导航搜国权有动机就可以了。然后呢，如果是附近的话呢，欢迎你们来玩哈，来我们农场里面来玩。然后呢，我们这边也是一个全开放式的一个农场哈，整个大山1000多亩的一个面积，每一个地方都是可以对外开放的哈，都是做到对外开放的。咱们就是说有很多这个养鸡的，有很多养鸡的那种农场主啊，他们这个养鸡的他们这个地址都是非常介意的，不让大家知道，是不是？咱们这个地址的话，很多老粉，包括这些附近的朋友哈，都知道哈，都知道有很多人，他们都有很多人，就是说来这个山里面来逮的哈，自己来逮这个鸡，他们想要鸡嘛，是不是？过年了，那个买鸡蛋的也多哈，他们有很多都是来这个山里面自己来逮的哈，自己来抓的。挖洞干嘛的？挖洞给鸡打造鸡窝哈。咱们呢，山洞是咱们农场的一个特色哈。咱们家的鸡它平时产蛋，包括它日常都是住在这个山洞里面的哈。它晚上都是在这个山洞里面去过夜的哈，都是作为一个给鸡下蛋的一个鸡窝哈。谢谢小 A 的小星星，谢谢星星之火的粉丝灯牌啊，欢迎哈！大家左上角附带没有参与的可以参与一下哈。然后呢，山洞嘛，是不是？然后因为咱们是散养放养嘛哈，这种山洞的话呢，它打造的这种山洞的话呢，也更便于我们去收鸡蛋哈。因为有这个山洞的话呢，它这个鸡啦，它平时产蛋呢都会产到这个山洞里面，90%的我们家的一个鸡蛋的话，90%的蛋都是卷自于这个都是从这个洞里面去捡来的哈。就是这个鸡的有这个山洞的话呢，它产蛋它不会乱下哈，就下到这个洞里面，以便于我们去收鸡蛋，是不是？然后呢，山里面呢，然后我们这边也是在一个山里面嘛，好，户外大山，山里面的这个天敌比较多哈，有什么黄鼠狼呐、野兽哈、野猪、野兽、野猫，这个天敌来偷袭哈。然后这种山洞的话呢，也能起到一个预防天敌的一个作用哈。洞口小，刚好是一只鸡能够进去的一个大小哈。然后里面的话很深，然后这个鸡在这个山洞里面能够随时的观察到外边的一个情况哈。然后呢，这样子的话呢，也能够起到一个预防天敌的一个作用。然后还有一个呢，就是这种山洞的话呢，能够防潮哈，能够防雨防水，是不是？然后外面不管是冬暖夏凉，是不是？冬天的话，这个里面能够保暖；夏天的话，里面很阴凉，是不是？冬天的话呢，我们会在里面给它铺一层那个稻草哈，铺一层那个干稻草啦，或者是说干树叶，或者说那个随地没有人要的那个松针呐哈，山上都有，是不是？铺到这个洞里面去，给它作为一个垫料哈，然后这样子的话呢，就能够保暖哈，然后这个鸡的话呢，就会在里面去产蛋，是不是？都欢迎大家比较好奇的话，都欢迎你们来玩哈。咱们整个农场呢，也是一个全部都是对外开放的哈，全部都是对外开放的。咱们这边的一个环境也很干净，是不是？这个大山里面这个农场里面也很干净哈，因为这个主要的就是一个密度低嘛，是不是？饲养密度低哈。我们这边有1000多亩的一个面积哈，1000多亩的一个面积，然后养了有2万来只哈，2-3万多只，2-3万只的一个鸡，所以说每只鸡它的一个活动范围都很广的。咱们这个饲养密度低哈，然后这个山里面这个空气也好嘛，是不是？山里面这个植被多，空气流通也好也快，是不是？这样里面的话，它的一个空气都是很新鲜的哈。空气清新，是不是？这样的一个干净卫生的一个环境，是不是？洞挖多深？大概50-60公分的一个深度吧，50-60公分哈。谢谢白阿姨，给大家看一下哈，给大家看一下这个鸡窝里面吧啊，看一下鸡窝里面，不是有很多朋友担心下雨天里面会不会进水吗？哈，给大家看一下哈。哎呀，这是我爷爷的铲子哈，你看里面我们会给它铺一层那个一些垫料哈。这种垫料的话呢，就是山上面没有人要的，地上随便捡的哈，这个松针的，
或者说一些树叶哈，你看这个树叶都是泛白的，是不是？里面的话它还是比较干燥的哈。你看，这个它平时产蛋都是在这个山洞里面哈。你看这个树叶它都是白的哈，一捏一捏都是脆的，都能捏碎的哈。里面的话它是给它铺一层这个的话，它还是比较干燥的哈，比较干燥的，里面还好哈。50-60公分的一个深度，然后洞口的话呢，就是1-2只鸡哈，洞口的话能够1只鸡、2只鸡能够进去哈，这样的一个洞口大小。洞口小，然后里面很深很窄哈，这样子的话呢，这个鸡它晚上住在这里面呢，也更加保暖哈，然后也能够提高它的一个安全感哈，能够去预防天敌哈，这样的一个小的一个洞穴，是不是为它提供满满的安全感哈？谢谢7788的粉丝团啊！大家左上角福袋没有参与的，赶紧参与一下哈，可以参与一下免费的，大家每个人给主播戳10个赞吧哈，每个人给主播戳10个小赞，每个人给主播戳10个赞，来山寨请你们吃10个土鸡蛋，我说到做到啊！来山寨咱们都有免费的鸡蛋、免费的鸡子滚水品尝哈，免费的鸡子滚水，只要你来哈，不管你是来买不买东西、消不消费，是不是？只要你来，咱们都会打上3个鸡子滚水去招待哈，就是免费的鸡子滚水。来的话咱们都有哈，来就有哈。喂玉米，看我的玉米都喂完了，装点玉米过来。你看咱们家的鸡，它平时吃的都是这个玉米哈，吃的是玉米稻谷这样的一个纯粮食喂养的一个土鸡哈，纯粮食喂。哎呀，过来。咋没有人啊？我来喂鸡吧，喂鸡。多，你是说这个鸡吗？我还是在这里看公屏看弹幕吧，我是在这里讲解吧。谢谢嘟嘟云的粉丝团啊，这里是国权有动机，国权山寨哈。然后呢，咱们这边呢是在安徽黄山的哈，安徽黄山的一个大山里面哈，欢迎大家哈。然后山里面深山老林正宗的一个黄山深山散养跑山鸡哈，谢谢建方的粉丝团哈，欢迎大家哈。咱们这边真正的是在一个大山里面哈，然后呢，我们这个农场的话，也大家的话都可以进来玩哈，都可以来参观。我们这个农场的话，1000多亩的一个面积，总的话有总占地1000多亩哈，1000多亩的一个面积，而且呢也是全开放式的一个农场哈，大家都可以来我们的农场里面来参观、来打卡、游玩、捡鸡蛋、抓鸡都可以哈，都可以。来看一看咱们家的鸡，它的一个生活环境是不是？它吃的是什么？是不是住的是个什么样的一个山洞？是不是什么样的一个鸡窝？是不是？然后呢，有洞鸡哈，山洞呢是咱们农场的一个特色哈。然后咱们家的鸡，它平时产蛋，包括它日常住，都包括它晚上过夜，都是在这个山洞里面的哈。谢谢樱桃小丸子主播，中午好，下午好哈。
所以说你们来的话，就可以来这个山洞里面哈，在这个洞里面去体验捡鸡蛋了嘛，是不是？不一样的一个土鸡，是不是？谢谢华，谢谢华心，谢谢华的粉丝团啊！大家左上角福袋没有参与的，赶紧参与一下哈！免费的站长可以给主播戳一戳，有想中福袋的话呢，你可以给主播站长多戳一戳哈，站长戳一戳，提高中福袋的一个概率哈。然后咱们这边呢也是在一个皖南地区哈，我们这边是在安徽黄山正宗的一个皖南山区哈，皖南山区正宗的一个跑山鸡。散养跑大山林，散养跑山鸡。然后我们这边山里面嘛哈，我们这边那个山比较多，山里都是山连着山，是不是？所以说这边的一个空气条件、生态环境非常好哈，生态好。然后里面的话空气也很好哈，植被多，通风条件好。里面的话都是非常干净卫生的哈，里面的环境也很空气也很新鲜，是不是？里面的话都是非常干干爽爽的，大家都可以来玩哈，都可以来这个农场里面来玩。你看，都是这样的一个环境哈，都是这种，你看上面这个是树哈，然后这边有很多，我们这边有很多这个石壁哈。很多这个石壁，然后呢，我们就利用这个大山里面的一个这种石壁嘛，哈，等它挖一挖就是一个免费的，挖一挖就是一个零成本的一个鸡窝，是不是？也是，然后这种鸡窝的话呢，也是咱们农场的一个特色哈，作为自己家的一个特色。谢谢明天见好的粉丝团啊。然后我们家的鸡呢，它平时的一个吃的呢都是玉米哈，什么是吃玉米长大的一个土鸡哈，纯粮食喂养的一个土鸡哈。谢谢金子的粉丝团，谢谢玉甜瓜的粉丝团，欢迎，谢谢大家的礼物哈，大家左上角福袋还有几秒钟的，赶紧关注一下啊。左上角福袋没有参与的赶紧参与一下，免费的站长可以给主播多戳一戳哈，站长戳一戳，关注点一点，灯牌亮一亮哈。喜欢主播的话呢，可以关注点一点哈，每天直播间里面多看一看，多了解，是不是？有机会的话呢，多了解，是不是？有机会的话可以来我们山寨里面来玩哈。然后呢，主播是在安徽黄山的啊，安徽省黄山市休宁县。大家可以直接导航过来，有想来的话可以直接导航搜国权有动机过来哈，导航搜索我们的抖音名字国权有动机过来，是不是？然后呢，咱们这边不光是一个大山农场，而且还是一个农家乐、一个农庄的一个形式哈，农场与农家乐的一个结合。大家可以来这边来吃鸡哈，来餐饮这一块，大家可以来这边吃饭哈，餐饮聚餐，咱们都有专门的山寨大厨哈。谢谢用户的你最好看啊，谢谢用户。山寨大厨哈，大家想吃鸡的话都是非常方便的，是不是？然后现在过年了，杀猪宰牛宰羊，是不是？咱们山里面养的这个牛啊，养的这个猪啊、羊啊，哈，过年了就是拿来宰，是不是？大家来这边来吃杀猪饭哈，来吃那个吃牛，吃烤全羊，是不是？喝鸡汤。铁锅炖大鹅，红烧鸭，是不是都可以哈？都可以。山里面什么都有哈，什么都有。然后呢，想吃这个土菜了，是不是？农村的一个土菜，是不是？咱们这边还有这个自家小菜园哈，都是你们可以去我的这个去我们山寨的这个菜园里面哈，去菜园里面去采摘这个新鲜的一个小蔬菜都可以哈。咱们来农村嘛，是不是？吃的就是一个新鲜，是不是？图的就是一个新鲜，一个原汁原味，是不是？大家可以来这边来品尝一下咱们山里面这个土菜哈。土鸡，是不是？有动机啊！有动机在我们这边的一个知名度还是非常高的哈，大家附近的朋友都知道，是不是？
有动机咱们，然后我们这边主要做的也是线下哈，每天都有很多看抖音、看直播来到咱们山寨里面来玩的哈，特别是周六周末，如果是天气好的话，山寨里面根本都是挤不下哈，每天都是有很多人来这边，周六周末都有很多来这边聚餐吃饭，是不是？来这个山里面去捡鸡蛋、抓鸡哈，自己来体验哈，咱们这边也是一个重体验的一个地方哈，你们可以来这边山里面呢自己去抓鸡、捡鸡蛋，是不是？捡鸡蛋都是咱们山里面有很多这样的一个山洞哈，很多这种山洞鸡窝，你们可以来这个里面去捡鸡蛋哈。生态农场华哥，不错，谢谢啊！你也是搞生态农场的吗？你们是在哪里呀？我们这边是在安徽黄山哈，可以互相学习一下，可以互相借鉴、互相学习一下我们这个经验哈。主播是在安徽黄山的哈，我们这边安徽省黄山市休宁县哈，大家比较感兴趣的话呢，都欢迎你们来我的农场里面来玩哈。大家可以直接导航过来，导航说国权有动机就可以了哈。然后咱们这边的不光光是一个大山农场，而且还是一个农家乐、一个农庄，是不是？你们农场与农家乐的一个结合，这样子的话，大家吃鸡就很方便了，是不是？你们可以自己去山上面，去自己去逮啊，自己去抓这个土鸡，想吃哪只抓哪一只，是不是？然后呢，下面的话呢也是农家乐哈，我们有请了有很多这个山寨大厨阿姨哈，去餐饮这一块都可以都有招待哈，都是可以有专门的阿姨去招待哈，餐饮是不是？喝鸡汤，吃鸡。还可以钓鱼，还可以烧烤野炊哈。我们也有那个大型的烧烤架、烧烤围炉，都是给大家砌好的这个大型的烧烤架哈。你们可以自己带食材来烧烤野炊都可以哈。然后呢，还可以钓鱼哈，还可以免费的，还有免费的大型的 KTV 哈，大型的山寨版 KTV 哈，大型的 KTV 你们可以来这边来唱歌 K 歌都行啊。或者是说。自己想自己体验的哈，我们这边还有那个柴火灶哈，那个土灶台，你们想自己来这边动手做饭的都可以哈，或者是说你让我们的这个山寨阿姨去给你烧饭做菜都可以哈。餐饮这一块，你们可以来这边聚餐请客吃饭哈，我们有专门的山寨大厨阿姨哈，然后呢，吃鸡蛋吃鸡汤是不是都可以哈？大家没有点关注的可以给主播关注点一点哈，关注点一点，我们准备下播了哈，大家没有点关注的可以关注点一点哈。然后感谢直播间每一位朋友的支持和捧场哈，欢迎你们来山寨来玩哈，来山寨请你们吃土鸡蛋哦，请你们吃土鸡蛋哈。感谢大家的捧场哈，我们准备下播了哈，没有点关注的赶紧给主播关注点一点哈，每天这个时候都会给大家都会在这个号上给大家现场直播哈，然后我们。